跟你探讨几个问题哦。像近期到这几年哦，像门洛基金会它在我们社区都有去投入那个社区的一个老人关怀站的一个帮忙那我觉得这样的一个方式是还蛮值得人家去欣赏的那近期我得到一些讯息是，像慈济里面还有一个部门叫慈济医学部门他们已经在我们社区像主农里、主权里，甚至到美伦、民情里、吉安也是都有他们做一个老人那个互动式的一个带动的一个那个互动活动那我觉得我看他们的影片蛮热络的我希望说科长你能就是说，既然慈济在我们社区已经投入那么多的资源跟能力，还有他们的用心我们应该择期你要找个时间去跟他们拜访就是像慈济的基金会跟慈济的医学部你要记得慈济医学部他们现在已经在做互动式的一个学习的，因为这是一个未来的一个趋势为什么要做互动式学习的一个活动？因为老人家他在说唱，甚至他只是看表演的话，他会久了他会枯燥乏味。互动式学习有一个好处就是它有一个回馈的一个动作，可以让你得到自我的一个信心的提升那这一块请科长要留意那再来就是说，另外一个部分这等会再让你做说明就是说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施工所这边，我们还有针对医疗辅助的医疗器材辅具的一个补助这一部分我们必须要去重视像身障四肢受损的这个部分我们要补助他们一些像手杖、轮椅或者是像助听器像这一块的话我们要择期应该要到，比如说像主楼里它有一个残障协会那我们是不是可以透过这样的一个协会，就是说身障协会去帮忙他们去做宣导？我们目前政府有在补助这一块的资源有多少？那程序要怎么走？我们必须要去跟他们做一个说明那甚至如果要再专业一点，因为毕竟买辅具这个东西一定要透过那个复健科的医生去做配合那门洛的复健医学中心有这个资源就是说我们是不是可以跟他一样，跟慈济一样，跟门洛的辅具中心结合到社区去说明，你这个病人你要用怎样的一个辅具，才适合你在生活上使用。像这一块的话，你也是要去了解这两个部分，请科长你简单做一个说明主席、秘书，还有各位代表，还有主力各位主管同仁，大家早安那有关代表的刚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是有关慈济基金会，现在目前在花莲市有成立的一些社区有成立的那个老人的关怀站那目前在花莲市有组合民校跟民情的部分，那包含国卫现在也还在洽谈当中。那其实慈济基金会这边有一直跟我这边有保持联络，只要是在我们花莲市的社区要成立的时候，其实我想基于社劳科的职责我们都还是会尽可能的提供一些相关的协助包含当天的一些软硬体的部分，我们基本上都会提供协助。这一块很好，因为像慈济它有的是医疗资源跟社会资源，因为我们施工所资源有限之下，可以借力使力那请看或者是那继续。那因为它有融入刚刚代表说的那样的课程，在带动老人的整个课程当中，所以其实这个部分也谢谢代表的关心那第二个部分是有关辅具的部分。那我想第一个部分就是当民众到社劳科这边来申请身障手册的时候，我们都一定会把一些相关的咨询或者是资源的手册交给来申请身障手册的一些民众，所以其实就如果他之后有这样辅具的一些需求的话，我们其实在手册的申请的同时，都已经提供相关的资源。那我希望说科长这边可以做一个动作，就是说，我今天我是身障者，我是医生我会不知道说目前我用的辅具是什么样的一个辅具像之前我是在补偿跟医疗器材这一块所以身障者他拥有的辅具有，在市面上医疗器材有多少辅具可以使用？我希望我们可以办一个，就是说跟社区结合残障，比如说残障协会、左里福建界那边就有一个残障协会，是不是协会跟医学中心，像辅具中心做一个说明会，社区的说明会，然后邀请我们这些有身障者的
我们发个讯息跟他讲说，在某个时间请他们到现场做个辅具的说明会。那怎么样的一个情况之下要用什么样的辅具，甚至辅具的使用方式怎么跟你生活上去搭配，这是我们要更进一步，就是说没有错，你把讯息给他看，或许他看得不是很清楚。那如果我们能再进一步的办活动的话，用现场的医生面对面的有问必答的一个方式去做推广的话，会效果会更好哈。那我希望科长可以把它纳入在这里面哈。那另外的话就是我们现在低收入户或者说弱势团体，我们没有在做一个微型保险的一个动作，因为目前很多低收入户他遇到困难发生的时候，他甚至他没有费用可以去就是说救他自己的一个紧急救难的一个帮忙的一个动作哈。那是不是我们政府有没有机会可以做一个辅导动作，就是说在弱势团体跟时间到，在弱势团体，我们把它讲完哈。就弱势团体跟低收入户的这个部分呢，我们去办理一个微型保险的，重来。好，那就最后一个议题把它讲完了，因为快结束了。没有啦，时下几秒钟吗？我刚刚有看啊。再给我1分钟啊。那几秒钟而已啦。就是我就跳过没讲，把这一题。好，我把这一题讲完了哈。那微型保险的部分呢，我希望社劳科科长这边哈，你可以透过微型保险的这个资源哈，去跟我们业界的一个保险公司，是不是可以洽谈合作？是不是可以在我们的弱势团体跟低收入户的部分去做帮忙这样子哈？对啊，你觉得？基本上微型保险，回复代表的问题嘛，就是基本上微型保险的这个部分哈，现在目前公所的权责范围里面并没有这一块。那我想就是后续会再把代表的这样的意见再带回给社会处，那看是不是社会处在未来的规划当中可以纳入这一块。好，谢谢科长，谢谢谢谢。好，那我们现在必须要以会场的人